在汐止长安路有一户詹姓人家，因为之前台风大雨连屋顶都塌了，现在一家四口挤在不到两坪大的小房间，不但会漏水，连床也没有，只能睡在地下。现在两个大人也都生病了，没有办法工作，所以红磊派出所、食物银行在得知之后也动员帮忙修缮房子，整理漏水的家，也希望赶在农历过年前让他们有基本可以遮风挡雨的房子可以住。一张张的照片加上志工有感而发的附注，看得出居住环境真的很糟，很难想象这是詹姓民众一家四口的家，因为屋顶塌了，连最基本遮风挡雨的功能都没有，吃饭的地方上方屋顶也是破的，下雨天雨水都会滴下来。而这样的情形就在汐止长安路上，在发现这样的情况之后，红磊派出所、食物银行也立即动员，除了基本的物资慰问，还找了土木、铁工、装潢进场协助，爱心义务帮忙整理家园，一楼要清杂物，上到二楼指着这一家四口唯一可以挡雨的小空间，本来连床都没有，就只能睡在湿冷的地上，就是他们睡在这个垫片上面，然后再铺了一个地毯，还铺了一个毯子，那、啊、毯子的话这里水不是都是水吗，所以毯子也湿的、啊、他们三个人，男主人、女主人还有一个小孩，就睡在这个位置，另外一个孩子就睡在这三张椅子并起来，就一个睡在这边。身体状况也不是很好，尤其最近才在因为脊椎的关系在汐止国泰医院开刀，那他的太太因为罹患恶性肿瘤，就乳癌，那长时间接受化疗、电疗，那整个过程当中，我也透过爱心人士，还有一些宗教团体来从旁协助。因为詹先生前阵子脊椎受伤，妻子也得了癌症，没有办法工作，一家经济陷入困境，后来发现只是物资上的协助根本没有办法改善，所以红磊派出所、食物银行在实地看了之后决定帮忙修缮房子，除了先送来上下铺的床铺，接着也开始请土木工来先做二楼防水，接着志工们也来帮忙清理一楼的垃圾杂物，这一清不得了，满满的一间，也请清洁队协助清运。21号的上午，医院审发会服务处也来关心，看了眼前的家，主任直说看了好心酸，如果有什么需要公部门的，也会尽力协助。现场实际来看的话，我真的不敢想象啊，目前我们社会上还有这样子的一个生活，下雨的时候整个落水，连一个避雨的地方都没有，遮风雨的墙壁，这样子真的看起来很心酸。红磊派出所哈，我们的杨所长哈啊，他平常不但做好志工工作以外哈，那么他非常热心成立了这个食物银行，那么我们今天服务处也带一些厨房方面的用具哈。来的时候是这个地方是整个都垮下来的。你如果没有心力的话，你没有同理心，我想这个东西，这个不是只是帮他送个物资，然后拍拍照就离开。我觉得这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，我们要做的就是要马上解决他的现况，所以我们才会马上先解决他住的问题。目前男主人、女主人他们身体的状况是不适合去有收入的地方。当天已经将一楼的杂物全都清理完毕，接着会继续来提供物资上的协助，另外也会开始进场做房子的修缮及装潢。已经把这个防水都做好了，因为废弃物前天我们就全部清空，所以才会有这样的状况。清空了以后做防水，我们呢今天就会把铁架都把它架好，让他们呢下面呢可以把我们楼下就会帮他做两个房间，让他们有一个有厨房、有浴室、有房子、有房间，那他们就可以舒舒服服的，就今年就可以有一个像样的一个地方可以窝起来过年。哦，这是我们哦一直想要帮他们的。动员帮忙修缮房子、整理漏水的家，他们希望赶在农历过年前，让詹先生一家四口至少有基本可以遮风挡雨的家可以过年。记者陈慧玲，汐止采访报道。